练的品种跟他所有教练品种非常不一样的地方，对我也蛮好奇的。还有双红身份，而且郭敬明说他也是主教练，就他对人是主教练，这是所有球员最高的。第一球就出击，是哎呀，大战右击的正面啊！哎，非常非常可惜了，这个球极限其实有踩到，就是跟变化球队。有的球员